中华职棒味全龙棒球队举办基隆女孩日，市长谢国梁特别受邀到天母棒球场担任开球嘉宾。在练投的时候，谢国梁说心情非常紧张，但是也非常开心。今天非常的开心哦，来到我们味全龙的主场，那为我们的基隆女孩日来共同的参与活动。那等一下要开球，好像有一点小紧张哦。从画面上看起来，市长对于棒球有一定的基本功。他说从小就常常练球，主要是当捕手。一二三 go， OK， 此外市长也邀请多所基隆学校的棒球队同学到现场一起看球赛，让同学们好开心。大家看到我的背号九号，其实是代表我们基隆的九所学校，一共有150个学生左右，大家今天共同来参与，大家来看球，然后来欣赏这个，一起来享受这个环境，然后也为我们基隆女孩加油。配合棒球活动，市府产发处与基隆市公测会也将美食市集带到天母棒球场外。市长谢国梁跟味全龙啦啦队两位基隆的小龙女口水和罗拉一起推荐基隆美食给现场的球迷。Hello， 我是 Dragon Beauty 小龙女的口水。Hello， 大家好，我是 Dragon Beauties 的罗拉。我们都是味全龙的基隆女孩。肉桂巧克力菠萝面包，那这边呢？然后这个是小龙女披萨。小龙女，为什么叫小龙女？跟我们解释一下。有很多食材都很棒，然后有热软火腿，非常丰富的馅料放在上面。你觉得说，哎，自己小龙女，然后又是基隆人啊，这边有没有觉得亲切？拜托，跟我们觉得这些美食就是基隆之光，就跟我们一样，自己讲没有啦，我觉得。既然那个基隆市长非常非常的有心，然后把这么多美食带来天母跟大家一起分享，然后利用这个球赛，然后利用这个活动把我们的美食推广给大家，我觉得这是我们的荣幸，然后也是我们的骄傲，真的。摊商们也很高兴能借此让更多人知道基隆的在地创意美食。大家好，我是来自基隆中山区的手作烘焙幸福小屋，然后我们今天做了很多精致的点心来应援，然后很开心受邀，也很非常开心基隆市市长邀请我们一起过来，然后我非常的兴奋，跟这么多很棒的摊商一起来出摊，然后把苹果拿去果糖之后，他会把苹果的香气带出来，然后所以我们会把各种品种的苹果拿去果糖，像这一款叫做绚丽苹果，它就会有一点点淡淡的那个蜂蜜的味道，然后像这款就是宇宙脆，它是又脆又酸的，还不错吃，太热情了。对，而且很多美食都是我们自己当地都没有去吃过的，因为几乎都是在大五轮啊或者什么之类，但因为我住的是比较偏信义区那边，比较有点美食沙漠，但是我今天打开眼界，各式各样的东西都超级好吃，也超级新鲜，看看他手上拿的就知道我们今天有多少好吃的东西。没错，然后也有很多那种当地美食，例如说吉古拉，这里超多球迷都不知道吉古拉是什么，然后经过我们刚刚的介绍之后，他们就知道了，对不对？没错。你有没有对哪一个美食印象特别深刻？就是这个糖葫芦。我跟你讲，我手上拿的这个还算是小的哦。对，它刚刚有一个是一整颗苹果的糖葫芦。我真的觉得我们基隆可以发展出这么厉害的美食，真的是很厉害。对，而且不管是甜的、咸的、烤的、炸的，或是面包、香肠，几乎都有。我就觉得我们基隆真的是出美食，没错，又出美女。
在基隆市府的用心规划下，结合棒球比赛与基隆小龙女的超高人气，让更多人看见基隆的创意美食，也期盼带动更多游客来到基隆消费。记者黄日升、陈淑平台北报道。